南投县艺伫艺术协会书法大师认真来替动工村民现场挥毫，不管是字也是画，拢总生动又阁好看，也让现场头一摆看到的老大人拢感觉真新鲜。喜气洋洋的气氛，也让东宫社区活动中心就亲像提早过年啊同款。嘿嘿嘿，安尼先过年啊！啊，搁遮老人遮好个，啊，遮东东遮红个，咱拢遮好个。哎，啊，阮遮都唔捌字个，都安尼提提，咱都讲过年啊。啊，看过迄老师来遮请现场写互恁看，过真正啊。唔捌啊，今仔日上好机会看到头一摆。感觉安那老师画写安那。真水，真水，拢大家拢真强。有些活动真好，即老人活动。那是大家趣味啦，啊，头脑蛮细腻，安尼活动安尼真好。尤其伫乡公所举办的春联挥毫活动，又被过去统一伫公所门口顶举办的方式，今年特别设计13串，用6天的时间来分别举办，就是希望方便各村头的村民，会当就近也取得大书写的公所上的春联。原底公所是统一在公所的中庭举办。啊，不过今年咱感觉讲来下乡吼，会我都做好较侪乡亲，啊吼乡亲带来有过年的这个气氛啦吼。每一村拢一早啊是一下晡吼，啊咱拢总6天的时间啊，非常欢迎咱所有乡亲会使伫咱公所所安排的时间来到咱的活动中心来摕到咱遮鱼池艺术协会老师啊是咱书法班的学生所写非常水的春联。下乡吼，逐村头拢去写。啊，一个一个村，每一个村落都去写啊，带动这个喜气的气氛啊。我们也把我们那个书法班的学员带出来，让他们训练一下，以后对有一个传承，让这些学员。一方面嘛人气嘛吼，啊一方面嘛家己会打啊。春联挥毫现场来了超过10位的书法名家，所写的春联，让村民都非常喜欢甲宝贝。其中，基地乡长陈金伦也提起乡亲，春联挥毫巡回为13号起到18号，每一个村的日期时间会当询问各村长或者是公所，请基地乡亲踊跃前往参加。记者金木山采访报道。